我是来自故宫博物院的于辉。中国的山水画呢，在宋代有了一个质的一个飞跃，让您呢很难说这幅画是一幅山水画，它到底还是一幅人物画。这幅巨作影响了整个南宋绘画的艺术发展，是一件思想深刻、艺术精湛的绝世之作。我今天给大家介绍一幅藏在故宫博物院的宋代宫廷画家李唐精心绘制的采薇图。这幅画呢是水墨淡色色，高呢有27.2厘米，长度呢有90.5厘米，在中国古代艺术史上啊有着非常重要的地位。那么李唐画这个采薇图呢，它是有典故的。这个典故呢出自在《史记》里的《伯夷列传》里。商代有一个小国叫姑苏国，姑苏国有两个公子，一个是伯夷，一个是叔齐。这两人呢放弃了王位的继承权，那么这时候呢周灭了商，伯夷叔齐不愿于效命于周朝，隐居于首阳山。这个首阳山呢位于今天河南的偃师境内，靠这个采薇，薇是一种野菜啊，靠采薇来度日，直至饿死在首阳山上。那么后人呢以这个首阳采薇来比喻气节和操守。我们看到这个画中的这个伯夷和叔齐啊，这个须发蓬松，但是呢目光坚定，神情刚毅，表现了不怕恶劣环境和誓死坚守贞操的这个决心。画中的伯夷在向叔齐呢诉说着什么，似乎在互相勉励。那么采薇，这个采野菜的这个篮子啊和小厨呢搁在一边，这个几乎是他们的生活的全部了。被这个烈日啊烤干的这个树叶啊都是卷曲着的，那么这一切都发生在骄阳之下，山石之中，说明他们当时的生活环境啊是相当之恶劣啊，当时气候呢很炎热啊。那么画家与这个正午的这个时间和恶劣的环境来衬托出主人公亦不食周粟的这个坚强的意志，这个是古代画家经常采用的一种创作手法。那么李唐画这个采薇图呢，它是有着特殊的政治背景的。曾有学者根据元代庄束的画技补遗推定呢，在北宋灭亡的时候，李唐曾被金军俘获。那么李唐在被俘之后所经历的近两个月的屈辱之行，使他比宋代任何一个画家更深知亡国之痛痛在哪里，所以他将山水画和风俗画结合起来绘制了采薇图，意在鼓励宋高宗坚守南宋，同时呢也表这个伯夷叔齐不恃于周粟啊，以此来鞭打那些朝廷里面的投降派，显现出画家以艺术倾心于国家民族命运的高贵品质。采薇图呢在中国古代艺术史上啊有着非常重要的地位，这一幅画从三个方面开启了艺术新创。第一个是构图，采薇图它除去了上下的空间，截取了与人物活动最密切的树木、坡石和流溪，突出了这个人物的精神状态。那么在李唐之前的北宋啊，这个画山水呢都是画大山大水，要从山脚一直画到山顶，左山一直到画到右山，全部都要画完整的体现，是全景式大山大水的形式。那么到了南宋呢，在李唐那里啊，产生了一个新的观察的视角，就是说不妨把自然山川里面最精彩的那一部分以特写的方式呈现出来，画一个角落，
或者画一个半边，而这个角落和半边呢，是这一片山当中最精粹的部分。那么把这个最精粹的部分用最雄壮的笔墨把它呈现出来，展示于众，增强了自然山川的艺术感染力。这种构图呢，在当时呢称之为结井式的山水。之后南宋的构图啊，像一角式的、半边式的，都受这幅画的深刻影响。第二呢，是在笔墨上开创了南宋水墨苍劲一派。李唐呢，他的确是不喜欢重彩的工笔色色的绘画。那么宋高宗呢，非常喜欢李唐的水墨写意画，所以李唐在高宗朝呢，充分发挥了他的水墨写意画风，开创了南宋水墨山水画的新风尚。第三个方面呢，就这幅画它复合了多个画科，融合了山水、素诗和人物，开启了复合性绘画的这么一个手段。在李唐之前啊，如果要画人物，人物可以出现背景，背景呢就是点景的山水。如果画山水，那么山水里面如果出现人物呢，仅仅起一个点景的作用，就是那各自点景。但是在采薇图里面它就完全不一样了，它把这个山水和人物啊有机的结合在一起，让您呢很难说这幅画是一幅山水画还是一幅人物画。山水已经融进了他们的这个生活背景里面了，是不可分割的一个部分。人物也不再是这个山水里面的点景人物了，它是这个山水里面的主题了。所以这个是李唐在绘画上一个很大的一个新创。采薇图呢，这幅巨作影响了整个南宋绘画的艺术发展，使李唐成为南宋四大家之首，在中国古代艺术史上啊，有着非常重要的地位，是一件思想深刻、艺术精湛的绝世之作。